嗨，大家好，我是岳云老师，欢迎大家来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呢，是潘丽丽小姐原唱的《画眉》啊，这是闽南语歌曲哦，不是我是一只画眉鸟，哎，嘿，国语歌曲哦，不是哦，哈啊，这首歌呢，哈，这个作词的可是鼎鼎有名哦，金曲奖的得奖的作词人哦，陆含秀先生，作曲是詹宏达先生啊，他们两位合作的作品都非常的棒啊，都非常的棒。来，我们就来给大家介绍这首歌哈，来，天星下过小山高啊，这个第一个音呢，天啊是一个扁口音哦，的不好发，所以建议大家呢哦，把这个颧骨抬高啊，就是要笑啦哈，要用力的笑才来唱这个天。第一个字呢啊，第一拍是重拍嘛，四拍子的歌第一拍是重拍，用力一点点，其他的轻轻的就好。然后这个哆西拉哆二西拉嗦嗦二，哎，这里要换气哈。哆西拉哆二西拉嗦嗦二，天气下过天气下过，除了第一个音比较重之外，其他的请轻轻的划过去就好。这里这里呢休止符写零就是要休息嘛，那零呢休止符，我们发一个麦当劳的 M 的音啊，来代替它哈。拉嗦拉嗦哆咪二三四，拉嗦拉嗦哆咪二三四，小山高二三四，小山高二三四，接下来咪嗦瑞咪二，拉哆西拉二，咪嗦瑞咪二，拉哆西拉二，伊的影对着，伊的影对着，换起来，拉哆拉瑞哆西拉嗦二三四。拉哆拉瑞哆西拉嗦二三四，抓水流，抓水流。好，继续来，流要流去倒呢？嗦拉哆拉嗦咪嗦咪瑞咪，嗦拉哆拉嗦咪嗦咪瑞咪。流到咱兜的门骹口，流到咱兜的门骹口，流到咱兜的门骹口。嗦咪瑞哆瑞咪嗦，拉哆拉嗦二三。嗦咪瑞哆瑞咪嗦，拉哆拉嗦二三。咱捧着青光啉落后二三。啉是个闭口音，我圈起来啊，提醒大家要闭口。他读完这个字啊，嘴巴是闭着的，啉落后，咱捧着青光啉落后二三。好，接下来嗦拉哆西拉，嗦拉嗦咪，嗦拉哆西拉二，嗦拉嗦咪二。冰冰凉凉二。冰冰凉凉二，接下来哈，接下来我们看看这里哈，这里一开始的时候有一个反复记号的起点，那后面一定有终点嘛？那我们唱那个如果唱这个是第一遍呢，唱第一行；第二遍唱第二行啊。现在呢，第一遍我们就是要唱这里哈，来，感情小头二三。嗦咪嗦瑞哆瑞咪哆二三，嗦咪嗦瑞哆瑞咪哆二三。好，来继续，感情小头二三，感情小头二三。好，继续来啊。魂尾山的尾白白啊，来，我们这个反复记号，这里终点在这里哈，所以我们还要继续唱哦，唱到这里看到终点才又从头哈，才又从头去找反复记号从头唱，所以这里继续
啊，冰冰凉凉，感情小头二三，咪嗦啦咪啦哆咪咪嗦二，来，咪嗦啦咪啦哆咪咪嗦二，来。啊，云为山咧画目眉，啊，云为山咧画目眉。好，继续，咪嗦啦啦嗦咪嗦，哆瑞二三四，咪嗦啦啦嗦咪嗦，哆瑞二三四，来。同学常常唱到这一句都觉得怪怪的，所以我们放慢速度来唱一下，咪嗦啦啦嗦咪嗦。哆瑞二三四，咪嗦是半拍嘛，半拍半拍，咪嗦啦啦嗦咪嗦，哆瑞二三四，好，恢复原来的速度，五息欠欠五息高高二三四，咪嗦啦啦嗦咪嗦，哆瑞二三四，五息欠欠五息。高高二三四，五息欠欠五息高高二三四，瑞咪瑞哆瑞咪嗦啦啦哆啦，哎，这个哆你看呐、哆下面有两条线，只有1/4拍哦。岳云常常说它是触电音，对不对啊？触电音什么意思？你被它电到，你会一直被它电吗？不会，你会赶快逃走。所以呢，就是逃走，马上跳开啊，哆啦。瑞咪瑞哆瑞咪嗦啦啦哆啦，哎，快快的哈，哆啦一点点就好了啊。唱唱歌词的时候，金高照啊，这里要发一个乌的音哦，长音这里要发乌，哎，收尾音要收乌啊。云虽然定定真高照，云虽然定定真高照，哎，来过来。哆哆哆啦哆哆咪瑞咪瑞二三，哆哆哆啦哆哆咪瑞咪瑞二三，山永远伫遐咧等候二三，山永远伫遐咧等候二三，过来，嗦啦咪二三，嗦啦瑞二三，来哦，轻轻的就好哦，哎，就是这样，好。最后一句啊，第一遍的最后一句，嗦啦咪瑞咪啦嗦咪瑞哆二三四一二三四，来接第二遍，好，对，就是这样，嗦啦咪瑞咪啦嗦咪瑞哆二三四一二三四，哎，请接第二行啊，第二行歌词，两个注定做伙到老，一二三四。两个注定做伙到老，二三四一二三四，好，过来要接前面啊，前面呢，你看歌谱完全一样。天星下过小山高，来，下面我们要唱，我是云，你就是迄座山二三四，来这里呢，伊的影对着泉水流二三四啊，赶快唱第二行歌词。顾着你，惊你受风寒。来，第三行，老到咱家的门卡口，咱捧着青光啉落后，二三四，来，我画目摆你斟酌看，斟酌看啊，仔细看，斟，请你闭口啊，圈起来，斟酌，大家来练习一下，斟酌，哎，再来一次，斟酌，对，一定要闭起来，斟酌看，我画目摆你斟酌看，过来，特别拢是海大石烂哈，特别就是每一笔的哈，主笔嘛，特别拢是海大石烂，海大，我们到宜兰大溪去洗温泉，对不对？所以海大石烂。特别拢是海大石烂
一生你是情节最后一行，你是我的心肝，你是我的心肝。好，这样呢，这样完就是整个这首歌我们就走了一遍就是第一从头一直唱到这里，两个注定最后一告好，然后请接第二行歌词，噔噔噔，就这样，特别拢是海大酒暖一生你是我的心肝这第一遍唱，整个一遍唱完之后有前奏，又整个又唱第二遍到这里就结束了好，我们就来试一下怎么样叫做整个唱一遍，来从头，1、2、3、4，天青下过小山高，2、3、4，伊的影对着泉水流，流到咱家的门卡口，咱捧着青光啉落后，冰冰凉凉，感情相投。云为山咧画目眉，有时浅浅，有时高高，2、3、4，云虽然定定真高走，山永远伫遐咧等候两个注定做伙到老，2、3、4，来从头，我是云，你就是迄座山，2、3、4，顾着你，惊你受风寒。我画目眉你斟酌看，特别拢是海大酒暖一生你是我的心肝。好，这样就结束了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完毕这首歌呢轻柔很好听所以不要唱得很硬。天青下过小山高，很抱歉，10月踢正步已经过去了，唱歌轻轻柔柔，这首歌绝对不要唱得像踢正步一样。你的影对着不对，伊的影对着泉水流。尾音要记得收流。流甲咱，你看，哪怕是一个字，我也要收尾音。流甲咱家的门卡口，咱捧着青光啉落后，要收尾音。冰冰凉凉，凉凉，食一碗冰，食一个冰棒，食一个冰棒是不是凉凉凉是跟讲话完全一样以前我的老师都这样说，说话唱歌就是说话的延续，只是它有抑扬顿挫、高低起伏唱歌说话没有所以这里要唱冰冰凉凉，来要闭口。感情小头2、3，云为山咧画目眉，有时浅浅，有时高高，2、3、4大致上重点就是这样，跟大家介绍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歌，欢迎你在 YouTube 来订阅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打开铃铛就会有铃铛声音通知您哦。好，今天画眉就给您介绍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拜拜。